加拿大 A1 流行榜2024，三月第一周排行榜第十位 Jeremy 李俊杰《独角兽之恋》，系一首新上榜歌曲。今次 Jeremy 有份参与作曲，佢嘅粉丝嘅昵称就系 Unicorn。咁呢首歌当然系送俾啲 fans 噶啦。第九位依然陈卓妍《Lost at First Sight》，亦系一首新上榜歌曲。佢每两年嘅情人节就会推出新歌，同歌迷互通心意，亦都代表住佢同 Hello's 嘅专属仪式。第八位 Twins 双喜流，隔咗一个星期再次上榜。第七位 J 风冯允谦，在最好的时间做最好的你，系一首新上榜歌曲，讲述每个人遭遇嘅人生高低，鼓励大家喺低处嘅时候唔好气馁，而喺高处亦都要把握机会。第六位陈奕迅《空城记》，上星期第八位，今个星期上升两级。听我说这前世的盼望。第五位张敬轩《青春告别式》，隔了两个星期再次上榜，提醒我们青春不等人，记得捉紧机会好好珍惜。第四位陈明喜《Little Love》，上星期第六位，今个星期上升两级。《Little Love》即是小确幸，记住忙碌中都要享受生活，凡事感恩。季军歌曲林峰《无伤大雅》和上星期一样维持同一位置。坐在案内如更改，但流露永远是爱。亚军歌曲 Cloud 云浩影回忆半分钟，上星期的冠军歌今个星期下跌一级。相拥冰封半分钟，有你的情劫使我面红，其我幻想有天去北极，游着行着却不记得苦于顽抗。冠军歌曲 J 风冯允谦 featuring Marv 邱彦彤 All That I Want，上星期亚军歌今个星期上升一级，恭喜 J 同埋 Mark。 琐碎事 All my troubles have gone, they've washed away。 蓝白色今晚天使飞机，情侣角色朋友角色难过的互相处理。 I believe 加拿大 A1 流行榜2024，诚意邀请你每星期投票选出你心目中头三位歌曲，记得去到星岛 A1 中文电台网站 a1chineseradio.ca， 右边就会找到投票表格，留意我们电台 Facebook、IG 和 YouTube 频道公布每星期的排行榜了。